的名字叫做林星辰，我每天都在玩玩玩玩。我是邻家的大少姐，大小姐，我的弟弟叫林星辰。你妈妈是个大好人。你爸爸是个大肥猪。欢迎星辰，林星汉。我的名字叫做林星汉，每天都会准时起来。我们每天都会刷牙、洗脸。我爸爸是一只大胖猪。不能唱，我要讲你自己啊。我妈妈是一个大好人，我姐姐是一个大好人。我们要唱的是两只老虎，两只老虎，两只。暂停，暂停，暂停。跑得慢，一只没有眼睛，一只没有尾巴，真奇怪。对。你在干嘛？那里。冷才舒服。好了啦，你喷太多了。我都没有喷。你的脚挡住了。那是球柱你踢到球柱弹出去了，没办法，技术不好。巧虎队的换你啊。